大家好，这里是探索先生频道。你是不是在寻找着适合自己的视频制作工具？如果是的话，那么就继续观看我的视频，因为你肯定能够在本期视频中找到答案。今天的这一期视频主要是向大家分享一款简单、功能却非常强大的视频制作工具，那就是 FlexClip。FlexClip 是一款超级方便的线上视频制作工具。FlexClip 的主要特点是提供了完全的在线编辑视频，有着丰富且高质量的图库以及范本供你使用，还有多样化的视频编辑工具。FlexClip 有着4种配套，至于详细的，我就把图片放在这里，有兴趣的话可以暂停视频看一下。好了，我接下来将会带你了解 FlexClip 到底是个怎样的网站。首先，我们去到 FlexClip 的官方网站，我们需要注册一个账号。注册后就登入，登入后你可以先去购买配套，但是我建议你先看完我的视频再买，因为视频后面会有一个福利给大家。购买后，你需要了解 FlexClip 有多少种分类，我已经数过有多少个种类了，总共有43个分类。至于是什么分类的，你们可以自己看。找到了想要的范本后，点击定制。这里有2种模式给你选择，有时间线模式和故事版模式。时间线模式有更灵活的视频编辑体验，就是说你可以更自由地编辑自己的视频。故事版模式主要是让你体验更简洁的编辑体验。选择后，等待加载，在加载的过程中，下方会有一些编辑提示，让你知道更多小技巧。加载后，我们先观看一下它预先制作好的模板。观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模板做得非常棒，非常适合做广告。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有模板、媒体、文字、视频、图片、音乐、元素、遮罩、背景以及水印。我接下来会介绍它们的功能。首先是模板，在这里你可以选择已经制作好的模板。第二是媒体，你可以在这里上传视频或图片，你甚至可以在这里直接录制视频。第三是文字，你可以编辑文字或者是添加文字，这里的文字有很多种，你可以选择动态文字来增加视频的质量。第四是视频，在视频这里可以搜索到很多高质量的视频素材。第五，图片，在这里你可以看到有图片以及 GIF 的素材。第六是音乐，能够挑选你喜欢的音乐。第七是元素，这里会有很多以动态来呈现的图片。第八是遮罩，遮罩是一个动画类型。第9是背景，里面也是会有很多用于背景的素材。第10，水印，顾名思义就是添加文本在视频里，你可以更改它的字体、颜色、尺寸、透明度和位置。你也可以上传你的图片。好了，介绍完位于左边的功能，接下来我要讲一下面本的功能。首先是这个添加场景，点击后会默认添加一个黑色的场景。你可以更改它的颜色，更改后，你就可以添加文本在这里。然后是这个时间线，你能够编辑现在所选择的场景的时间线。例如，我选择更改场景2的时间线，点击后，你会看到你所添加的任何文本、范本等等，这样你就可以编辑你要这个范本显示的时间。第3个是可以调节时长的，
是调节当前所选择的场景的时长。第4是分割，第5是复制，第6是删除，第7可以缩小或放大你编辑的时间线。点击缩小后，可以看到时间线被缩小了。第8是调节视频的音量，第9是调节影片画面的大小，就是缩放。第10是旋转和翻转，第11是滤镜，你可以选择让影片看起来更鲜艳或者更复古。第12是调整，你能够调节影片的曝光、对比度、亮度、色温、色调、饱和度、亮点、阴影以及渐晕。第13是倍速，调节影片播放的速度。第14是裁剪，裁剪是指去除影片不需要的地方。好了，以上都是 FlexClip 编辑工具的所有功能。我不在这里示范如何剪辑视频，这是因为 FlexClip 有很多的功能以及多样化的工具，我无法一个一个的去示范给大家看。但是大家可以自己去试用看看。还有一个重要的提示，就是当你在导出视频时，请不要离开导出页面，不然你的视频输出时间会变慢。最后，如果觉得好用，而且又适合你，那么你可以购买它的套餐。应该会有人觉得明明剪映的功能也是很强的，而且它是免费的，那为什么还要选择 FlexClip 呢？这是因为虽然剪映提供了强大的功能，但是同时就是失去了一些简易性，并且我觉得剪映所提供的素材无法与 FlexClip 媲美。FlexClip 的素材比较高质量，而且里面有非常多可商用素材，不像剪映的素材大部分都是有版权的，不可商用。我建议大家付费购买 FlexClip 的套餐，因为付费套餐的功能比较丰富，而且我向 FlexClip 争取了一个折扣，大家只需要输入此优惠码即可享有折扣。如果你不知道如何兑换优惠码的话，跟着我的步骤来。首先，在 FlexClip 登录你的账号，然后在定价页面上选择你想购买的配套。接下来，在结账页面这里点击有优惠卷吗？最后，只需要输入 Explorer 即可享有25%的折扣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希望 FlexClip 会是适合你的视频制作工具。如果你喜欢我视频，或者是我的视频帮助了你，不妨按赞并订阅，也别忘了打开小铃铛，以避免你错过我们的更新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